曲折。第十，用阮讲一句：世间真圆巧，若是互强西百灵，也骂人真含慢。细囝来亲君子，伊学了天国属因。门徒争做头，耶稣也责备因。第二十，用阮讲一句：心内真委屈，德行互势力轻视，也荒笑无实际。官夫献2个钱，摕出伊全部所有。女徒献香膏，耶稣也学了伊。用阮讲一句：人生真扭曲，异性受同性攻击，也讲是无进步。大卫甲约拿单单纯是兄弟和睦，虔诚甲友爱，耶稣也依传伊。第40，请来唱一段感慨的歌曲。困境用智慧排解，也无人欢喜。真相也有稳情，让过程难免曲折。真爱甲怜悯，耶稣才亲近伊。